这花友说：“老花医，我们家里边养花呢，不敢用药，是吧？你能说说这些个药物的一些个毒理吗？对人体有没有害啊？”其实我跟大家伙负责任的说哈，任何的农药，它对人体都有害，因为你问一些个专家说的话，这个植物的这个基因排序，跟人还是略微有这么一些相像的。所以说一般的时候，你像之前的时候，什么敌利威、百草枯、乐果。这些个剧毒农药现在都不让卖了嘛，因为好多人都会误服，是吧？啊，你像我大舅子一样，他不是误服，他有时候想不开，他想喝点。我怕是活不长了。所以说呢，它会对人有害。它一般都是什么个道理呢？有的呢是麻痹神经的，就是让整个的神经系统瘫痪；还有呢就是摧毁你的消化系统的，又或者说是摧毁这个虫子的一些个呼吸系统的，啊。反正是各种各样的吧，它的一个毒理呢都是一般分为触杀还有内吸，就是要不就是虫子接触到这些个东西它就会有毒，还有呢就是吃到肚子里面会有毒，一般就是这两种啊。当然了还有一些个其他的，去年的时候有一个厂家也找过我，他弄了一个叫有机硼的一种杀虫，就是说你像昆虫体表呢它一般都是有角质层什么的，他那个他不知道用了什么东西，他说可以溶解这个角质层，他说他还没申请专利，什么搞了什么发明这那的，就是说可以让那个动物的外骨骼全部融化掉，对吧？反正他有很多的一些奇奇怪怪的道理。还有一些个矮壮素啊，还有一些个你比方说给植物用的一些个东西，你们吃的东西尽量的不要入口吧，这个你们要是有时间的话了解了解这个转基因大豆，你们什么都明白了。反正呢如果说你用药的时候你担心，你就放到室外去喷，戴口罩啊，戴手套，对吧？尽量的还是避免与人体的一个直接接触，是药三分毒，包括现在卖的所有的花卉药品它都有一定的毒性。那都没啥吧，你有些个虫害不用药也没有什么很好的办法，尤其是像红蜘蛛这种，你不用药可以杀灭吗？可以，你得天天坚持用水冲啊，对吧？咱们之前那个小灰那个草莓不就是吗？天天坚持用水冲，它红蜘蛛也能消灭。但是你哪有时间啊？你打上药，它能管好几天啊？说白了呢，有虫子并不可怕，可怕的就是人想偷懒，不择手段，就可怕了。其实很多的虫子通过人工啊都可以去除，对吧？你这没事，你拿着放大镜逮呗。什么虫卵，什么成虫，是不是？好了，别的没啥了，简单易懂就行了。是药三分毒啊，大家不要入口。我是老花医，养花最专业，拜拜。嗨，嘿嘿，嘿嘿。